好，放上去啊，车把别晃，车把别晃啊，眼睛看前面，头抬起来。哎，小心小心！我不行了。不要这么轻易就说放弃嘛。哇，骑得真棒！小心啊！真帅！元宝，看爸爸。我的工作跟摄影有关，我也喜欢给我的孩子们拍照片、录视频，记录下他们成长的过程。哎，面包。现在我们老大8岁，他这个年纪是情绪容易起伏波动的一个节点，也开始关注这个世界，跟这个世界建立关系。怎样正确引导和帮助孩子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需要耐心的。比如在日常的点滴中去倾听，多站在他的角度去看待问题。去年我们想要2胎，也征求了他的意见。现在他已经是一个称职的哥哥了，他这个年纪可以培养他的一些兴趣爱好，我也会让他按照自己的想法去选择。好，我也爱吃多了。我们每个周末都会有固定的亲子时间，就是简简单单的一家人去超市逛逛，或者去游乐园，带他们去买喜欢的玩具，回家以后一起看喜欢的电影，记录下来我们生活的点点滴滴。来，我们今天抓阄看电影啊！待会儿呢，我把纸发给你们，然后呢，你们把自己想看的电影写在纸上，然后让小宝来抓，他抓上哪个我们就看哪个。这个怎么样？来，宝贝，你来选一个。我选一个。好，我们就看这个，打开看一下。哎，阿凡达。哇！他们这个世界太美了，我也好想去。我也想有一条这样的龙哎。